他有黑眼豆豆，他有黑眼豆豆。对啊，这是什么啦？鸟啊，鸟，它有黑眼豆豆啊，它黑眼豆豆完了，然后就答对，然后变过来就是一个人的脸啊。哦，这是鼻子。对啊。够了，这样子。这么酷？哎，行啊，我们当时吸空气，不是啊，放屁哦。我知道，老师再一次哦。再一次。好，那你连续30个给大家看。哎，他是没有用嘴唇呢。还有莲花，可以用莲花。你会莲花？哎，你也会莲花哎，好厉害哦！好强哦，是不是？那个模仿戏。那你会这个吗？会。我这么弯哎，不会。那你可以这么直吗？可以。那你会这样吗？你会这样吗？会。哎，你看我是这样哎，对，有了。你吐什么口水啊？哎，有啦！你小时候不会玩这个吗？这一段太奇怪了。没有玩过。啊，你上面打瑜伽好了，你说我在做瑜伽。